这是一条拍摄时长1个小时的视频，关于养鸟，耐心有多重要。只要每天坚持互动，不是手养鸟也能上手。刚开始小鸟是挺怕人的，慢慢靠近，试探，一定要稳住。终于鼓起勇气，第一次上手，确定没有危险，还会回来，尽可能拖延时间，让它在手上待的时间长一点。当然，甜头还是要给的。已经对我彻底放下戒心，放心的在手上品尝面包虫了。我的手已经非常抖了。即使手来回挪动，它也不怕了。